Hello， 大家好，今天我们一起来欣赏一下本周内间的精彩集锦，看一下第一盘爱拼才会赢成仙之路。那么应该是说内间左慈，因为有成仙之路嘛。来看一下这一盘左大仙的发挥。那么这个地方化身还可以，有这个真姬的化身，毕竟也是这个曹丕的老婆的嘛。好，看一下这个肯定是反贼啊，这个地方曹丕打他没有任何问题的啊。那么这个地方，哎呀，这个地方曹丕差点创造了奇迹啊！不过可惜二爷四张牌都是杀，曹丕这个地方是很有想法的，决斗他把他的杀耗出来之后，然后开个南蛮过去，如果再剩一张杀，再他怼一刀的啊。好，那么我们这个地方，我们判洛神没有给曹丕送威，等于说我们已经把非忠臣的身份跳出来了，这个地方又锁这个二爷，等于说开局已经把内奸的身份完全跳明。那么跳明之后，一方面告诉反贼不要来打我们。另一方面的话，后面也不存在什么装身份的问题了啊，因为你已经跳了那个非忠臣了嘛。好，那么这个地方他应该是忠臣了，因为这魏蔡在这个蔡文姬局里面，好，身份应该已经明了，这应该是这样子啊。反贼啊，反贼，这个是忠臣。我来看一下啊，这个地方的话杀孙尚香没有装备，这是前期他可能要熬一段时间啊。就是说，你如果想在这个军争里面，你要有自己的发挥，孙尚香就是吴香香，一定是要有装备的啊。他跟那个蜀香香还不一样，蜀香香只要是有人吃桃回血这种，他都可以发挥。这吴香香那个，如果你没有装备，那就只能当个奶妈用了。好，我们看一下啊，这地方的话，因为我们已经那个跳了我们的这个身份了嘛，所以说你二爷就不要来搞我们了，因为搞我们没意义，我们也本来就是内奸的啊。好，那么这个地方就先这样猫一下啊，猫在这里，反正有一个这个祸首，还有一个那个再起的技能啊，实在不行再起可以回血的啊。好，杀一刀。那么这个地方孙尚香，你看没有，因为这个曹丕是满血，这蔡文姬你是不能接应的。好，看一下啊，这地方的话，这个火诸葛啊，在国战里面有发挥，但是身份里面现在确实是很吃力啊。这个武将如果在火爆武将里面也是亟待加强的那一批啊。如果说把虚晃加强了的话，这个火诸葛也应该加强的。他现在这个环境下里面，这确实那个确实比较吃力。好，那么这地方的话，主攻方看来有点顶不住了，我们自己来了。这地方就是我们自己的这个自己的想法了。你看这地方还行，不然的话给这个曹真弄了一下。这曹真，你别看那个永远是鬼畜里面第一句话是他说的，对吧？诸葛亮下来战书，他在这个三国杀里面现在他是有发挥的啊。你这改过之后，他比第一就是跟最早那批是不一样的嘛。还是现在这个斯迪，这被卡住了，那就没办法了，还挨一刀的啊。好，那么看一下，关键他这个挨一刀之后啊，是你自己的回合。如果你挨一刀之后啊，你闪不了啊，你就必须再丢牌的啊。不是你丢那个弃牌完之后他再怼你一刀的，是先怼的啊。你怼完之后，然后你那个血量压力的，你还要多弃牌的。好，那么这个地方的话我们看一下啊，那么现在应该是曹真只要没有装备就好办了。那刚才那一波本来就可以收那个二爷了，那现在来说的话，好，武器好，可以我顺手先扬，这段顺的漂亮啊，就先把他的那个黑白把它拆掉，然后这地方直接先打，看看能不能再多过一点那个，哎，这个地方也是，那也没办法，必须要跟那个宋慧豪这边杀一刀，好，保证把他打死啊。反正把他打掉之后的话，现在我们手上也有一个桃子，这孙尚香还是那个奶妈，还是可以那个跟那个曹丕结姻。所以这个地方你控，你一定要有自己的想法了。这个地方我不敢说主视角他做的一定是100%对的，但至少他有想法，这个是绝对值得好评的。内奸一定要有自己的控场思路的啊，你不要跟着别人的思路后面走，你该宋慧你就宋慧，你不宋慧没有任何问题的啊。好。啊，这地方的话，你看这一局火诸葛，对吧？这个皮肤是不错，但是嘞，确实这把发挥有限制，而且最后还送了个人头啊。好，这个地方还好，这个藤甲吧还是比较克这个曹真的。你挂个藤甲，他就算平低了你，他应该杀不了你啊。当然，他手上挂一个什么那个什么扇子或者是青钢，这个另当别论啊。好，这个地方再来一刀，下一刀，这个人头应该归我们了，我们还不希望你这么。其实流失死呢，好，无中生有，无懈可击。那么这地方的话，控一下牌，希望这个曹真能顶着曹真，最好帮我们把那个孙尚香打死啊。好，是吧？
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地方，哎，这个地方你看这个反贼也是很过分的，临死之后送曹丕一张牌的，这张我们这把这还能不说什么了啊，他既然要这么打我们就一 v 二啊，这也是那个没有办法的事情，我们这把已经控成这个样子了，要再还说我们那个什么死忠是种东西那不成立的啊，那就打下去呗。但是你卡这些装备的手上也是要让那个孙尚香气哭的，你这堆牌如果给那个孙尚香的话对吧，当然我们这购牌量很大嘛，继续购牌啊。因为我说过了，你一旦血量被压低啊，实在不行你还有那个再起的。好，我们看一下啊，当然你看啊，这么大的购牌量都购不出来杀，这个这断杀确实是三国杀里面非常麻烦的事情。那么不急啊，这个因为我们有这个连弩的嘛，其实如果遇到那些欧皇们在的，可能一波把孙尚香打掉了啊，他有个落成个七八张杀出来，突突突突突。但是毕竟这种人毕竟是少数嘛，如果要是多数，怎么会叫欧皇呢？能成为一个欧洲人都不容易啊，更不要说成为欧皇了。好，那么这个地方可以啊，存点牌在手上。那么这个地方杀，好，刚才留一张杀，可能就是防着这个接刀这种啊，因为那个。无懈可击，你看他这个地方留牌都是很关键的啊。那无懈这种牌，如果刚才不留一把这个乐被拿了的话，关键我们要乐这个孙尚香的。好，这个地方把他乐中了的话，看看下一轮有没有机会一波把他打掉。哎，这个地方真是话不能说的，刚刚还想说这个地方有这个连弩刚刚吐掉，那么没办法了，继续打了。他打到这个分上了，他这个地方本来这个三张杀估计是够的，但这就没办法了，好，杀一刀，那么防我们没事啊，因为那个我们还有这么多桃子的嘛，他一旦来进攻我们的话，万一我们画出来更好的化身呢。好，那么这个地方啊，你曹丕总有满血的时候啊，我就不信你总是那个能够一直是那个，不然给那个孙尚香结阴的。好，那么这个地方丢啊，没事，什么困难我们都经历过了嘛，现在来说的话我们又有这个甘宁这个化身，好，杀闪。那么这个地方的话我们看来什么化身啊，曹操袁绍，这倒还都不是什么特，目前没有什么特别管用的。好，那么这个地方我们先，好，这个地方看一下过河拆掉把那个斧头拆，哎，这个地方也可以拆一下那个斧头啊，感觉啊可以拆一下那个斧头，要怕那个他说再怼你一刀，哎，这个地方不错啊，比如说那个拆掉那张手牌让这个孙尚香砍他一刀，这样子的话他就那个要杀他的话他就必须那个掉俩血，然后就强行放我，放我们的话就必须两张牌。好，这个地方可以拆牌了，拆，好，九杀，嘿嘿，你现在那个这个地方那个曹丕已经是满血了啊，所以说那个你就结不了赢了。好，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地方继续用这个秦国，虽然手上没有黑牌，好，杀一刀，没事了啊，刚才那个经历过了，现在已经比刚才好很多了。好，那么来一个这个杀闪，所以说这斧头不拆确实是有这个问题在的，他斧头这个很讨厌的。好，哎，这个地方人品不错，而且关键在于大家看到没有，我们刚才来了什么化身，我说过了，等到一个好化身可能就不一样了啊，因为这个曹真这个化身跟我们这个技能完全不相通的，我们可以回合内用真姬的化身或者是用这个黄眼英的爆发都可以，但是你用完之后然后我们就可以撕敌备战了啊，你这个时候我们已经有装备了啊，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向性配合啊，就是先过装备。好，你的牌太多了，好，拆，这个地方杀一刀， OK， 然后把桃子吃起来， OK， 可以了，这个段就可以用曹真的化身了，早就准备好了撕敌备战，嘿嘿，这个嘟嘟挂了之后啊，那个我们把他的技能学过来了，嘿嘿，现在这个嘟趴你了。好，那么我们这一下看看用什么，好，洛神，哎，还是过牌为主啊，过牌，那么这个地方漂亮，这个狮子对我们来说也是神器啊，狮子待会可以撕敌备战的嘛，你想杀我们，哎，这来一下，来撕敌备战。好，这个地方，哎，钟瑶漂亮，那这一把应该拿下了，因为拖到最后了嘛，已经有钟瑶了嘛，笔墨斜春秋，好，挂起来。那曹真这个时候有这个曹真的化身，刚再来啊，这个让曹丕就没办法了，因为我们有这个曹真的化身，再加上有一个钟瑶这个技能，对吧？直接来，他一点办法都没有的。
因为一旦把它屏蔽了嘛，不仅可以让你出表白，而且还可以强行杀你一刀的啊。所以说这一把这个曹真在这个他自己的身这一局没有什么发挥，但是我们左慈拿他的化身之后，我们反而把他的用处最大化了啊。所以说先谢嘟嘟。那么嘟嘟不仅仅是我们这个东吴那个嘟嘟的，这个曹真也是嘟嘟的啊。好，当然那个片段实在太精彩了，有的时候也想专门做一个这样的鬼畜，就是三国杀里面中间做个曹真，那两边做个郭淮，那么第三个人猜都不用猜能猜到是谁了啊。好，我们看一下啊，这是反贼，来看一下啊，这地方的话杀一刀、哦、这个贾诩是那个群贾诩，不是那个魏贾诩的。好，这个地方南蛮入侵可以啊，这个地方开个南蛮就不要动了，因为你黄盖的血量还是蛮值钱的嘛，所以说保证自己满血啊、就这个还是比较关键的啊。好，看一下这个地方曹睿，曹睿的话顺手牵羊，然后这里的话给过去，哦，曹睿也是反贼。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因为这个地方那个黄云是那个群黄云啊，并不是那个就是那个极致和奇才那个。好，南蛮，看一下这个地方黄云这么打的话，哎，这个地方麦卡可以，因为毕竟这地方还有狮子的嘛。好，那么这么打他有点像反贼哦，他拼命往后面打，哎，不好说啊，也许他也忠诚他，因为我觉得如果因为曹冲的身份没有确定嘛，如果你前面有三个队友，你只有这么打你才可以100%确定这样子那个下面不是你队友的嘛。好，我们看一下这个地方的话顺手牵羊，那么曹冲，看一下曹冲的身份啊，曹冲的身份无中生有，那么桃园结义，看一下这个地方桃园和拆桥，果然他是中原城，先这样标了，先这样标决斗，果然杀。那么这个地方应该是，但是黄云这边有八卦的啊，他这个偷学了小诸葛的技能，乾坤之道，好，不、哦、过他这个技能的话比你小诸葛可能还更多一点啊，但是这个黄元英玩的确实太少了，所以说那个如果大家对这个武将不熟悉，大家看他的技能啊，这个群黄元英的 SP 黄元英，这个确实是实话实说我自己玩的比较少的。好，杀，然后这个地方灌一下，这个地方打孙策意义不大，这就是孙策的优势的，这真的不是黑的，你说你这么揍他跟揍孙权能一样吗？你把孙权打成那个两血或者一血基本上就废了，打到孙策这样子真不好说。好，那么这个地方，好，把这个地方挂下，然后这个地方丢牌可以啊，丢牌把这些牌都留住啊，因为你是内奸的嘛，你就要保证自己，因为这个借黄盖虽然能力很强，但是他也属于那种透支自己杀伤别人啊，所以你到后期你一定要有足够能力去杀伤别人，而你最后如果是两血或者一血的话你就可能顶不住了啊。好，那么这个地方曹仁这个化身给力啊，居然化身这个曹仁的这个化身，这曹仁现在加强就是太多了啊。好，那么坚壁清野一错敌锐九杀，看一下杀一刀，有这个地方有点伤啊。好，这个地方决斗一下主线可见漂亮啊，这个地方的话孙策居然还帮我们打，那我们这个让就出手了，其实刚才那一下当然这个左慈也可以当内奸的，也可以当内奸。好，杀一刀，那么这个地方那个曹冲哦救了一下，其实啊，当然也不能那么多，因为黄盖这个忠臣属性也有了，我们和那个左慈都有可能当内奸的，所以说刚才孙策帮了我们俩也没也无可厚非。好，我们看一下这个时候他应该帮我们拿走了啊，当然该挑是一定要挑的，你要不跳出来的话那个再死一个反贼，你要不一定打得动他们。好，杀一刀砍一下，那么黑这个地方曹睿化身不错哦，不是化身了，这个判定很给力啊。那么你跳一下身份，好，张辽这个仗也终于开始没有揍你了，这个仗是寒冰，所以说曹冲是必须闪的。好，借刀杀人，坚壁清野无懈可击，拿过来，好，来，那么过河拆桥，哎，这个地方漂亮，嘿嘿，反贼的桃子基本上也榨干了，这将不仅打死一个曹睿，这个左慈也挂了啊。好，那么哎，这个地方牛掰啊！
好，杀一刀，再杀一刀，诶，这个地方他八卦他也很给力啊。当然因为现在这个状态，曹冲待会应该是会送孙策觉醒的，因为他是有这个桃子还有一张那个红纱的嘛。好，那就迎接孙策觉醒吧。好，但不怕啊，所以当内奸我说过了，什么困难你都要考虑在内的啊。再说那个曹冲有一个这个武器在，某种程度上也可以保住孙策的命的啊。好，那不次数一下。那我们这地方的话，好，投一下，你可以打一下反贼，但是不要打得过分了啊。好，杀一刀，对就可以了啊，杀一刀就行了，反正把自己的血量一定要保住的啊。你的那到最后，你的苦肉每一次苦肉，你都要让你的血不能白流的啊，这个是那个非常关键的。好，杀一刀，那么这个地方哎没有怼死。好，不过孙策应该也是会给那个曹冲补牌，那补上有装备的话，又可以续下去的啊。好，看一下的啊，这个地方哎，这个就没办法了，这个就好无辜崩灯。看一下啊，这个地方无懈可击，嘿，还好还好，这我们捡了个桃子。那么这个地方看一下，他应该会偷，哦，没有偷到，还好还好。好，这个地方杀，嘿，这个地方杀我们，这是什么意思啊？好，那么这个地方来一下啊，这个地方我就说一点啊，你的桃子吃的太快了，这张桃子其实可以不用那么快把吃掉的，因为你这个地方又没有什么反馈这种什么技能的，你先留着呢嘛。对不对？那万一要是你后面有个什么火攻这种牌，你需要那个桃子的话，对不对？你不需要把桃子一次性把全部吃掉的。就算你这回合吃，你可以先把人打死，然后你再吃。好，那么这样子的话，好，我们看一下。当然这个地方打这个反贼是可以，不过因为这是觉醒孙策啊，所以说，当然我们有这个丈八是神器，我们可以强行输出啊。好，当然这个地方孙策。他限制我们也有点难，因为我们装备很多，他如果这个地方来扒我们牌，也就扒我们一张牌而已的。好，这个地方可以啊，嘿，那么哎，这个地方孙策太自信了，我们居然敢支扒你，我们肯定是有 K 点啦。因为你如果这个时候再有那个红牌啊，那个红纱，对，那个欢迎你是可以那个就是那个炸翔一下，你这个红纱就不能好，这个让来这个再来继续，哼哼，这个还是不错的。好，这个地方无中生有 ，OK， 那么直接来了火攻，看能不能一波把它烧掉了。再一个火攻，实在不行的话，把全部拆掉，然后把它冰过去啊。这两个过拆，还有一个冰过去。然后你黄盖是具备过牌的嘛？他就扒你的话，你丢点装备，然后最后再苦肉一波，应该还是可以把它打掉的。好，我们继续看啊，这一盘的话，灵统内奸啊，灵统内。统的话也是主流的内奸，哎，上一把这个黄盖是内奸，这把黄盖当主攻。其实黄盖当主攻的话，也是需要就是说透支自己来杀伤反贼的，就是前期很给力，后期你就压力就很大了。所以说这个武将的话，当个非主流用一下，并不是完全不可以。这个可能需要忠臣来配合你的，你说忠臣如果有地方给你加血。你就可以那个自己就是处于那种能力非常强的武将嘛。他这个武将的个人能力啊，在哦标错了忠臣，他这个武将的个人现在的全扩里面啊，甚至我可以说他的前三的水平啊。你说什么王朗能力很强，就是全国最强我认，但是有的时候王朗做不到，黄盖做得到王朗做不到的事情啊，黄盖可以凭自己一己之力把某个核心把它打掉，你王朗可以吗？当然这么说并不是说王朗不强啊，只不过说他是顶级武将，就表达这个意思。好，我们看一下啊，这个地方的话，哦，杀这个反忠臣，哎，身份应该已经明了。这个借虚术也是这个问题啊，就是你满血是非常尴尬的，本来刚才搞这么一下你就觉醒了，这张再杀多少刀你都不行的，你必须要是那个。必须要是那个残血才可以那个觉醒。好，看一下啊，那么决斗一下。好，好，这个地方早知今日何必当初，可惜可惜，这个地方徐庶太悲催了，不然的话要是一般情况下可能早就那个他关键觉醒之后他可以过牌的嘛，相当于是一个真正的大号的英姿的，他可以选自己想要的那个牌，至少是那个类别里面的嘛。好，这地方的话，嘿，
这个地方杀，可以啊，因为咱们是这个内奸，有这个狮子，他杀我们的话，我们待会正好把他给顶掉，还不让这个狮子浪费呢。好，看一下啊，这个地方九杀，那么这地方的话，来看他们有没有桃啊？黄盖的话，黄盖没闪，果然少有桃子的。好，那么这个地方有这个马车，这些对我们来说也是浮云一样，我们可以扒的。好，五谷丰登，这个地方的话，哎，漂亮，我们是内奸拿装备啊，灵统就是靠装备，那个在这个乱世里面生存下去的嘛，所以你要有装备。好，那么我们看，继续看啊，这地方应该是把它挂起来，然后闪电可以，反正咱们这个看那个看热闹不嫌乱的嘛，多挂几个闪电，最好能帮他们多劈几个。好，我们看一下，因为现在这个反贼就有点难打，有这个毒菜，对吧？我们肯定是不愿意吃菜的，这边又有一个周泰在的，那忠臣这个段也已经被那个完全消残了一个，就马超在这里了嘛。好，这张左慈这个化身也一直就不给力，对吧？这个曹植关键你没有距离啊。好，我和拆桥看怎么打啊，借刀杀人。那么这个借刀借的有点不明觉厉了，这个借刀有点，你这个地方黄盖哪来那么多杀啊？这借刀的话，好，你倒不如借我们的刀啊，借我们的刀。好，决斗一下杀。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闪电能不能帮一下我们了啊，这段就是等万事俱备，只欠那个天雷了，万事俱备，只欠，原来是只欠那个东风，现在只欠一个天雷，漂亮，最好能把蔡文姬那个劈了，你把蔡文姬劈了的话，就不用就担心吃菜的问题了嘛。好，火攻，哎，可以，哎，马超你把菜吃了嘛，不然让我们小内还真是。好，这个地方的话我们可能要出手了吧。好，这个地方来，那么扒一下，其实刚才扒的话可以，哎，这个地方还真是歪打正着啊，直接扒对了。当然如果那个批并点的话，可能灵统刚才没有那一瞬间没有想到周泰的问题的，你想扒大桥刀牌，可是有周泰在的。好，这地方的话过河拆桥，这张没用的，人家顶着，当然你说你拆他的牌强行炸周泰的血也是可以，早点把他打到那个不屈状态啊，打到不屈状态的话刚开始他就存不了牌了嘛。好，那么过河拆桥，我们看一下啊，这地方的话周泰铁锁连环解开，在徐庶这个状态的话，徐庶可能要强行打一下周泰，然后强行求觉醒了啊，他这种这个地方的话。好，因为这个也到后期了嘛，现在在排队只有十二张牌，就是桃子这个问题也是没那么容易摸出来的，就算是你那个你徐庶可以过牌，而且现在这个排队就那么几张牌，所以说过的意义也不是很大了，你不像那个一百多张牌里面找牌，这个地方就有几张牌了。好，这个地方这是干什么。好，哦，还忘记了求觉醒啊，但是那个这个觉醒的代价也是很大的，你现在的话反贼已经完全残掉了嘛，而我们状态是最好的神藤甲，所以说小内获胜确实需要天时地利人和。你看这个地方马超还把这个毒菜打死，那我们自己那个真正意义上麻烦的事情我们全部都已经解决了啊。好，就是一击之敌了。好，关键我们这个地方我们可以那个八牌的九杀，这个就很给力了啊，直接来打。那应该是现在就差这个，现在要控住周泰还是比较麻烦的，看一下周泰啊，这个地方好不错啊，终于出现了一个非洲人了，终于出现了一个非洲人。好，这个运气不错啊，这连弩就来了，基本来说这个末日已至了。好，怼掉，那么这么多牌把这个连弩再挂上去，那盖子的话确实玩小内前期龟缩到后期逮到这么一个机会把这全场的清掉了，这黄盖必死无疑啊，咱们还可以，如果你有牌咱们可以再扒一次的。